摔！MJ 要位！MJ 在低位的时候卡到前面来啊，要位啊！下面！抱歉！不要跳！不要下手！好球！出界！没有啊，他刚比那边。没有。来，记带。后面一个。OK， 好球！上来一点啦！你先要位。再一次。上来一点啦！下面哦！一个。哎，200。好球！用球去接一个。防守！帮夹传出来。没有吧，交手而已。交手不算。关注啦！我靠！哎，球线太长了，上来一点啊！回！干3-2。不要下手！还有那个动作。上来一点啊！没有。回！进他！快过！是那边。对，进啊！右边！
好球！李佳宁，你还 OK 吗？叫人！好，换一下，佳宁。好球！那个他换一下，换他。其实可以打开肉啊，他内线守得很烂，而且内线有优势啊，可以打开肉啊。有没有水？出去，进去被包夹，赶快传出来。刚刚有包夹要传。你们要赶快你被包夹就知道一定有空档。对，赶快沉下来，不然我没办法给。回去也没有空档。可以让他找那个比较瘦的内去打。对，内比较高。我刚刚叫你给我，就是他卡的那个，我要给他去。对到我。19都要弯腰了，对齐了，就是叫你机会都蛮多，他都知道你要投。那个都会偷跑，那个没有背号的。哦，好。张凯，继续跑，来，没有背号那个会偷跑，黑黑。喊我，直接喊我，反正他追不上你。1、2、3，进去！可以给啊，刚刚可以给右边。第三节。看我家吧。小绿，小绿。这样弄。哇哦！太赶了。第三节了。偷。真假的？他是在球。哎，直接起，好球！结束了。压一个。